大家好，那目前场内有一台 Toyota Wish 的进场，反应行驶中或前后都会有异音产生。那进场检查后，我们发现它的异音是来自后方，所以我们拆轮胎检查之后，发现它的刹车盘有点吃钩变形，还有碳化的状况，所以一般建议客户刹车盘处理后让刹车来令片更换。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目前的状况如何，大家跟着镜头走。好的，我们后轮拆下后看一下刹车盘的状况，目前这边有吃钩跟碳化的状况，它这边也生锈了，都蛮严重的。那我们拆下刹车盘后会进行检测看看它的刹车盘状况。那我们现在跟着处理。我们先透过日本千分表检测一下刹车盘的状况。那以数据来说，误差指数约 0.04 到 0.05 mm， 所以我们进行修复。那我们做完防锈、除锈处理后，再修复刹车盘。它这边已经做完防锈、除锈处理了。在修复碟盘的过程中，我们使用顶级刹车盘修复机，它进行刹车盘的修复工作，能达到最佳状态，让你的刹车盘修复的更稳、更好开。它是修复过的，已经修复完成。我们透过顶级刹车盘修复机修复刹车盘修复过后，它目前的误差指数约0的左右，数据非常的漂亮。那刹车盘修复也非常的漂亮。好的，刹车盘修复完成。刹车盘底座的部分，我们透过分用工具进行除锈，除锈过后，我们要进行防锈处理。那使用德国工业级防锈漆进行防锈处理。好了，防锈处理完成，刹车盘处理完成后，那我们准备组装后刹车碟盘。那组装的同时，我们选择了 YR 的道路版的刹车来令片。另外，在润滑的部分，我们使用德国刹车奔放的润滑剂，这边都要润滑，避免刹车咬死。那这边我们也做防锈处理。另外一个重点就是手刹车的部分，我们也用了气砂纸研磨了一下，让它咬合力会变好一点，那比较不会造成异音。那现在我们开始组装。刹车盘组装完成后，我们手刹车现在做个调整。那调整后就可以组装刹车分棒。那我们准备组装刹车分棒。刹车分棒的固定座组装完成后，我们一样使用扭力扳手、扭力棒束锁紧，之后再安装刹车分棒。这边刹车来令片组装完成后，那我们组装刹车分棒。那这边都已经润滑过了，就直接组装，再锁上螺丝就好。刹车分棒组装完成后，我们使用扭力扳手进行扭力棒束锁紧。好了，那一切就绪后，后刹车来令片更换以及刹车板维修，这样就完成了，跟新的一样。好的，那后刹车来令片与刹车盘修复完成。那很多人会询问我们说，为什么整个步骤要那么费时费心？那其实总归一句话，就是为了呈现最完美的品质。为什么要使用扭力扳手？为什么要使用润滑剂？那为什么要重新除锈、防锈以及修整刹车盘，让它的误差指数差不多0左右？那这一系列的工序，就是为了让行车安全达到一定的安全程度，以及效果达到最佳状态，让你的每个人感受到我们给它的品质以及效果。那其他保养厂怎么做我们不管。那这就是宏远汽车的品质，一样提供给大家参考。大家好，那以上的叙述是我们针对这一台Toyota Wish的后刹车异音处理的步骤以及细节。那我们针对了异音的部分处理了刹车盘以及刹车来令片的更换。那我们当中刹车板的修复以及刹车来令片的更换应该注意的步骤以及细节。如果大家有什么不懂的地方或是想了解的地方，欢迎底下留言告诉远爸。